Holy shit！ 真是服了这种熊孩子了啊！镭射房间在使用中，拍那种 What the fucking slay！ 这作者是有多么喜欢这个人啊！啊，打扰了，哎，我好急啊，怎么进啊？What the fuck！ 我们是哇，好诡异啊！他们都看着我。这边人在干嘛？哦，在埋我尸体哦，不，埋我老婆的尸体。把坑都挖好了。What the fuck！ GG 宝，华丽中做英雄。GG 宝。我看到他了，他在干嘛？十字架，有个倒十字架，你在逗我吗 ？What the fuck！ 这怎么切了个人啊？哇，这游戏良心啊！竟然不会把钥匙给吞掉。OK， 来，第二扇钥匙。耶！我怎么？我怎么回来了？不对！啊！他变了！真你妈日狗了！嘿，大家好，我是古生，我们继续来玩红色冰箱。上一集我们玩了第二盘菜，对吧？那这一集呢，我们玩这个这个是什么？海边啊 ，seaside， 就是它了。seaside，OK。哦，书接上回啊，不是我们那个男主最后是要跑去医院吗？因为他妻子好像出问题了，所以我们就紧接上回真的来到医院了。什么鬼？他说只有一个人，我连都忙不过来了，怎么可能顾得上你？哦，这么不负责的。哦，反正大概意思就是讲说，让我们自己去找那个什么肿瘤科的电话号码，但是呢，这个电话号码呢脏了啊，这是什么脏乱差的医院啊？然后我们现在就是要找4个电话簿啊。Holy shit！ 这种地方真的是医院吗？杂物间。这没有干净的，而且这个医院怎么感觉好像在鬼打墙一样的呀？这个人都不见了。挡住了。不要吓我呀！但我感觉这个游戏的吓人程度还不是特别高啊。哎呦，找到了！好。2-4 ，OK。就这个游戏的吓人呢，它一开始的吓人程度都是那种亮灯，对吧？就像这种。这种对于大家看惯了，我的妈，看惯了这种恐怖游戏的朋友来说，简直就是小 KK 啊！哇，这怎么变成太空环境了？我撞一下这些东西，我撞一下，你看，就弹飞了。哦，又回来了。看来他是一个四边形战士，就是我们一直这样绕的话是能绕一圈的。那我们可能是每一个场景都有一个。那这个场景里面还没找到。这里是发生了什么啊？这里是发生那种丧尸危机了吗？怎么会这么乱啊？哦，在这，在这呀，对吧？
他是哪位小明干的啊？小明把他的墨水给洒到这上面了，然后每一张刚好那么差那么一个数字。我们的数字密码是4位数嘛，然后我们要找4位啊，每一个刚好差那么1位。观察室进不去。哦，厕所可以进。啊，是这儿，谁拉屎这个忘带纸了，用电话簿的是吧 ？OK， 那我们可以回去了。怎么走？啊，还有，一路火花带闪电。哎，我们甚至可以把那个移到另外一边来。哎呦，刷掉了。哦，好了。来，我现在知道了，更新一下。我们的电话是2013，是吗？2013。好，肿瘤科有什么帮助吗？告诉我老婆住哪里？什么？我们没见过这个名字。你可以直走左拐，然后右拐。我的 fuck！ 看我们左上角，直走左拐，再左拐，右拐，再右拐。哪边是头呢？问题是这边吗？是这边吗？哎，我怎么在呼气啊？啊，极度寒冷。这医院有鬼是吧？后面是什么档案馆？那就是这边。哦，在这边。这个到底怎么看啊？是这样子看嘛？那就是在这里。啊，果然哎呦，他们怎么自己在动啊 ？OK， 往这边走。档案馆。哎，这不回来了吗？哦，这边。哎，对了，找到妻子的病历。Holy shit！ 他也没告诉我是哪一个柜子呀，我这怎么找呢？先跑一跑。错误？怎么全是错误啊？哎，又正常了。冰箱。什么意思啊？这冰箱是在指引我方向吗？还是说这冰箱会过来吃我啊？因为我没有给大家玩的那个第一盘菜啊，其实它就是一个找字母的一个游戏啊。然后如果你找的慢了，那个冰箱就会把你吃掉，然后如果说你没有看着冰箱啊，那个冰箱就会慢慢摸摸的摸过来啊，把你给吃掉。就和那个小花生的机制是一样的，但我觉得那个有点不太有意思啊，所以我就不给大家录了。但总而言之呢，这个冰箱啊，它是会吃人的，和那个《原子之心》里面的那个诺拉有点像，只不过没有它骚而已。哦，好的，终于找到了。虽然我也不知道原理是什么，但是反正我在里面绕了大概5-6分钟，最后出来了。这是什么？哦，我们的妻子在 ICU 7号房间。而且我们怎么又遇到这位这种嘴臭老奶奶了啊？你没看到我在忙吗？啊，自己找。哦，嘿，你继续嘴臭吧，我要去看我老婆了。老婆，我来了。7号房间是吧？1号。哎 ，What the fuck？
这在干嘛？排队。哦，哎呀，我挤不过去啊！啊，还真的得一个一个排是吧？这是什么上班模拟器吗？啊，那种什么挤地铁模拟器啊？哦，我挤，哎，借过啊，借过。哎呀，完了，被卡住了。等一等吧。文明，哎，怎么可以插队啊？你怎么可以插队呢？你没看到我在这排吗？真的是，差点把我挤走了。OK， 下一个就是我们。好。哎呦，原来是来吃饭的啊，难怪这么急啊。哦，吃的还可以啊。哎，怎么鬼啊？这是吃了什么摇头丸吗？怎么所有人都在发癫啊？哎，连这个收银员都在发癫。算了，我们快点跑，感觉有点奇怪。杂物间，7号房，哎，找到了。What the fuck？ 这是什么？是人吗？你见过我妻子吗？她一定就在附近。她不理我。哦。But she was transferred to another place. What? Where? You know, I don't have much time left. Could you bring me my son so I can look at him one last time? 他说要让我们把他儿子带来，是什么意思 All right. After that, you're going to tell me where you transferred my wife. OK， 我知道了啊，因为我们是要找孩子，对吧？所以呢，你看这边有一个产科病房，我觉得我们应该是要到这种地方来。对的，这里面好像是那种生产的病床啊，往这走，怎么又要往下走啊？产科病房 ，OK， 这边回到我们的厨房了嘛？这还有下面啊？哦，再往下走是产科病房是吧？好，产科病房。这个，OK， 到了。这里就是那种放小孩的地方。68号病房。哦，我们可以进去。哎，真的有个小孩子哎。你拾起了 baby。真的是你吗？哎呦我的妈呀！2楼重症监护啊，这还在下面，这非常的真实啊！这医院，医院确实是这样的，就来回让你走。3号 ，What the fuck？ 哦，到了，来，你的孩子。我操！Now tell me where my wife is. 好了，告诉我妻子在哪。什么鬼？什么右转再什么左转还是什么？能不能再说一遍？你刚刚跳太快了，我没看清啊。他不说了。右转再左转是吧？右转。我好像反正就听到什么2个右转，然后还有一个什么左转还是什么。哎，这姐们在。你要去哪里？你不能进去。我妻子在里面。什么鬼？还要一个科长开证明？
and pick up your wise things from the store, Peter. 取走你妻子的锡什么东西？ A certificate from the vault attendant on duty. I just want to see my wife. Are on my desk. 没拿到证明，你什么地方都不能 Have you 去。 collected 你拿 all 到 the 证明了吗？ certificates? 啊啊！ Have you collected all the 你拿到 certificates? 所有证明了吗？来来来，证明怎么拿？科长，你们这医院是有多穷啊？这灯都一闪一闪的。 Your 来，科长。 wife's discharge is on the table. 哦，你拿在桌上是吧？拿了就可以走是吧？好。杂物间，太黑了，不想进去了。医生呢？医生不在。钥匙，医生办公室的钥匙。来。哦，医生死了。That's great。OK， 这两个我都找到了。医生，医生是咋了吗？我是不是要把这个拿给他，对吧？果然好像有什么音效。 Have you collected all the certificates? 那另外那个也得拿给他。怎么说？ Have you collected all the certificates? 不够吗？ Have you collected all the certificates? 还不够，还有什么？仓库啊，你也有硬币，拿了。 Listen, I've been here all day. My 哦， throat 让我 is 帮他买 dry. 点喝的， You 真 get 的 me 是 something to drink from the vending machine. 太经典了。我就是经典工具人，来，给你一瓶二锅头，喝吧。 Thank you. 好了， Here are your wise things. 你妻子的息是什么东西啊？这翻译了个啥呀？ It seems that all the documents are in order. You can see the wife. 啊，可以了是吧？好，谢谢。找到你的妻子。你的妻，为什么他会把我的妻子显示在这里啊？我的妻子在厕所里。这个怎么那么黑啊？我还进不去。这里，啊，这里。OK。厕所被锁上了。啊，又要绕一圈了是吗？来吧。你的妻子，这扇门。OK。7号房吧，还是什么？还要走吗？哦，在前面。怎么感觉他在玩我呀？哎，怎么那么黑呀？哦，好了，是那种感应灯。Holy shit！ Holy shit！ 这是在干嘛？这在干嘛？我先不过去啊，我感觉有点诡异。
哎，人没了。哎，什么鬼？这些什么事迹怎么都被我打开来了？哎，我好急啊！怎么进啊？What the fuck？ 啊？啊？啊？我妻子已经死了吗？怎么是这样躺的？咋了？哦，冰箱都打包了。哎，我动不了了。哦，他又开始还原真相了，是吗？哎，原来我们是一直陪着的。哦，病危了。就被推走了。啊，我怎么感觉是男主自己，就是他承受不了，他接受不了这种现实啊，所以他就一直在迷离状态啊，一直在这种就是不愿去相信啊，这是真的。但最后呢，这个意识告诉他是真的，是真的，就是这样。那行，那我们继续来看一下第四个。好了，我们来看一下第四个啊。我也搞不清楚它这个标题是啥意思啊，但是我看它的 logo 是一个教堂可能是一个人的名字吧，什么穆林穆夫还是什么，还是查林穆夫。然后我们现在是去参加葬礼了。我妻子死了，所以我们来教堂里参加葬礼。Holy shit！ 哎，你去哪了？我们一直在找你。我们是哇，好诡异啊！他们都看着我。Oh no！ 我的妻子。抱歉啊，这么快就开盖了？哎，开起来！耶，人不见了。What the fuck！ 我妻子飞了。怎么还有人在里面动啊？能不能跑 God help. ？God help！ 这是什么？这是什么？这是神给我的石头，封印你，是不是可以封印它？不行，这样会扣血。跑！祷告室。我的祈祷什么呢？我可不想死，在我这。哎，我靠，他在我门口，所以我拿了个什么啊？不行，我们现在是要去给他找那个祷告书吗？布道的地方。OK， 我这边开了。OK， 好，祷告书。这是什么？
加血用的是吧？这里是放花圈的。来来，快祷告！阿门，阿门，阿门。OK， 我动不了了。哦，又有 CD 的，等会儿啊！我靠，直接撞到我脸上。我这样挡住你就砸不到我了，好吧？哎，你看，快呀，怎么还没好呀？啊，他又要砸过来了。哦，好了 ，nice。哦，消除恶灵了。 It seems to be a place for sermons. 行，然后现在应该是可以和神父对话了。神父呢？啊，神父溜了。圣器收藏室的钥匙。神器啊，不，神父给我们留了神器啊。哎呀，好说好说。哇，怎么全是棺材 ？What the fuck？ 下雪了。 啊！着火了！这边人在干嘛？哦，在埋我尸体。哦，不，埋我老婆的尸体。把坑都挖好了。哦，没人啊，里面没东西啊。 我是要跑吗？哎呦，这所有人不会是我要跳进去吧？啊，我要跳进去？啊，果然 ，Holy shit！ 到一个监狱了，这里还红着灯，好黑啊！这。 好像是那种地下水牢，没用啊，少了个钥匙。哇，有个人哎， He made us do it. 是他让我们这么做的，我没法拒绝。那铃声一直在我的脑海里回荡着，他会让我吃掉这些可怜家伙。什么？你必须毁掉他，拿着我的十字架。牧师的十字架，什么鬼？这游戏……哎，我的脑海里一直有个铃声在响。What the fuck？ 我要跑是吗？这里。 怎么走？怎么那么四通八达啊？这是在英国的下水道里吗？教堂。哎，完了！哦，原来刚刚那个杀手是这个牧师啊。行，那我现在跑得足够远了吧？你怎么可能这样都能抓到我吧？哎呦！ 我们男主会累的。怎么是死路啊？哎，我走那么远，你告诉我是死路。完了，这条命没了。还可以逃吗？ 啊！我们刚刚是哪里来的？哎！
走走走走走走走，我们小手拉小手，走走走走走，一起去郊游。往这边。OK， 上楼。啊，这边就对了。哎呦，快跑啊！不要停下来！怎么又要选路啊？男左女右。好，这一次神父还没有变啊，很好，我们的时间非常的充裕，继续往上。我怎么有种不好的预感？这个地方，等会儿，这个地方我知道，错了，应该是换一条路的。快，那哥们儿来了！看来我们是要往地下走啊，就是他那个坡度是往下的，可能就对了。这怎么选？这哪？这哪呀？啊，出来了吗？怎么全是棺材？路呢？完蛋！追跑，华丽中做英雄。追跑，我看到他了，他在干嘛？钥匙 ，OK， 我知道了。系十字带的钥匙。哎，他人不见了。哎，十字架，有个倒十字架，你在逗我吗 ？What the fuck？ 这怎么切了个人啊？系铃铛的钥匙。我拿这么多钥匙是干嘛用啊？这边来过了。哎，好烦啊！我最讨厌的就是玩这种什么钥匙，我要找那个钥匙，我要找这个钥匙。啊，这里来过了啊。而且我还不知道那个怪去哪了，是被我卡 bug 卡没了吗？最好这样啊，不然的话，等会儿走一半又死了，要重新开始。OK， 这里是哪里？哎呀，我这种有楼梯的，我感觉都不太对了。What the fucking is that？ 哦，钥匙开了。OK， 原来我们钥匙不会没，那就好。啊，那就好。这哪呀？来，跑！我感觉我们快到了。快跑！哇，这游戏良心啊啊！竟然不会把钥匙给吞掉。OK， 来，第二扇钥匙。耶！我怎么？我怎么回来了？
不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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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对。啊，他变了啊！真你妈日的狗了！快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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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跑！快跑呀！不要停下来呀！来了没？不会是要在这里？啊！祷告！来了吗？来了吗？读快点，读快点，兄弟，读快点！阿门，阿门。OK， 读好没？读好没 I made it. 啊 ，I made it， 成功了。读的，我靠，我不是成功了吗？哦，什么鬼啊？这明明成功了，那个杀手还没反应过来。他没反应过来，把我给杀了。这剧本不是这么演的呀。哦，我们男主来到了教堂。Oh no！ 唉，一个悲伤的故事啊。我们男主还在那抽烟呢。好了，那今天啊，我们就先来玩这2个故事啊。我感觉呢，比起恐怖程度啊，它这个游戏更想讲的是一个故事性。那我们后面还有2道菜啊，就下一期视频再给大家做着了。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吧，拜拜。